今日教大家蒜香烤排骨，正聽教大家蒜香烤排骨。準備8個蒜頭拍碎，準備8個蒜頭拍碎，剁去老屎，剁去鬧屎，冚唪唥倒落去，冚唪唥倒落去，放豉油，放豉油，料酒，料酒，蠔油，蠔油，胡椒粉，胡椒粉，老抽，老抽，俾根蜜糖。俾根 honey， 用我嘅五爪金蓉揸勻，用我嘅胡爪金蓉揸勻，醃製20分鐘，將蒜蓉撥開，醃製20分鐘，將蒜蓉撥開，蒜蓉放落底篤，蒜蓉放坐下邊，放排骨，放排骨，180度烤10分鐘，180度烤10分鐘，翻面烤10分鐘。翻面烤10分鐘，出鑊黐鍋。食完排骨有排骨，煮完排骨有排骨。食完排骨，祝大家日日有得吉；食完排骨，祝大家日日有得擠。